Hello， 我是你们的小甜甜，今天为大家推荐一部动画电影《深之行》。改编自畅销漫画的《深之行》，描述了一位耳朵听不见的少女西宫少子。她转学到新的班级，喜欢恶作剧的石田将也开始带领其他同学欺负她。然而，一次无心的恶作剧，却反而让将也成为被全班排挤的目标。5年之后，升上高中的将也成为将自己内心深深封印的孤独少年。他下定决心，要在结束自己的人生之前，亲眼见到少子一面，并向他当面道歉。不过这个心愿却随着与少子的再度重逢，产生了微妙的转变。深之行的时间轴线为5年，从国小来到高中，刚好处于一个不长不短、心智也尚未成熟的时间点。霸凌事件成为不久的过去，却也在各自心里埋下了种子。这样的时间长度，也刚好区分本片与其他校园霸凌的不同之处。没有长大成人之后对于过去的报复，和尚未毕业的先斩后奏。深之行就像散发着一切都还来得及的气氛，让这段从小孩变成青少年的阶段多了一种救赎感，告诉那些已经变成大人的观众，正视自己的过去和不成熟。既然作为动画电影，便是能够极大现实化世界的想象。江野从霸凌的人变成被霸凌的人，而后他在校园被孤立，成为选择性捂住自己的耳朵，拒绝听取外面声音的边缘人。在他的眼中，所有人的脸上都被贴着一个大大的叉。对于现实中同样活在自己世界的人来说，就像还原出他们所看见的真实。深之行第一个镜头是出现了一串英文 Apply for the light， 看似毫无关联的句子，却比身影的形状更为贯穿整部电影。夜晚的天空，抬头所见的快乐就是月亮，最后成为照亮夜晚的烟火。在漆黑的地方，前方出现一点光芒，就是生命的出口。唯有被别人需要，才能得到生存的动力。深之行就是一部讲述人与人之间作为一只枯草如何得到一滴露水的故事。电影和漫画之间改编幅度并不是很大，除了减少西宫和石田家的亲子互动，配角们心理的状态和独角戏，以及整个删除了原著漫画中成为后半段故事的轴心。关于喜欢电影的影树也将制作成电影，再到邀请所有人加入的过程。电影因为篇幅关系，多注目于男女主霸凌与被霸凌的心境。相对的，职业、美术、佐原这些当事人，不知何为霸凌，冷眼旁观，甚至逃避的人。霸凌当时的行为，再到长大后的改变，仅能粗浅地在电影中被带过。即便如此，本片仍不是完整，毕竟深之行透过剪接达到前后呼应，以及叙述上的流畅度，让电影和漫画之间达到相辅相成之感。霸凌再加上听障的题材，一度让深之行暂缓登刊。少子因为耳朵听不到，必须得到班上同学的帮助与配合，但是久而久之，大家的热心被消耗完毕之后，配合变成了麻烦，最后剩下对于小少的不谅解，而被霸凌者只会将被欺负的原因归咎于自己不好。少子认为自己的存在给他人带来不幸，所以不管有没有对错，总是说着对不起。江野则是将罪恶感当成自己活着的动力，
一个人承担自己所认为的报应。就像他的衣服总是会露出背后的标签，被困在自己框架的世界中，寻死成为两个人解决问题脱离的方法。朋友的定义是什么？电影中的角色似乎都暗自喜欢着江野，然而这些人因为彼此听不到对方心中真正的声音，只好选择以粗暴的方式传递错误的讯息。学生时期就是迷你版的社会。《深之行》不是一部能够静下心来观赏的电影，它能让你不时的拭泪，随着剧情而激动，而后向自己的清纯做一个最好的告诫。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请为小甜甜疯狂打 call，我们下期再见。